明星白队球衣的买药急漏，陈庸基和红队球员彭振敏两人骑着单车出场，要来公布红白两队先发名单。今年中华职棒红白明星对抗赛，而球迷心中的人气王由统一时的买药急漏陈庸基与兄弟象队的恰恰彭振敏胜出，分别当选今年红白两队的人气王，也接下红白两队的队长。先发名单二十人当中，有十位原住民籍球员，红白两队先发球员投手林玉清、连铁佑哉，捕手林宏玉、高志刚，一垒手彭振敏、邓志伟，二垒手陈江河、林志祥，三垒手黄世豪、高国庆，游击手王胜伟、陈庸基，外野手红队周诗琪、张振伟、钟成佑，白队张建明、潘武雄、刘福豪，指定打击陈金峰及张泰山。马耀吉漏陈庸基去年加盟统一师，就担任明星白队先发的游击手，今年更升为白队人气王，担任队长。而担任队长的第一个任务，就是要破除历年来只要跟新农牛同一队就不会拿下胜利的魔咒。这个魔咒，我们当然希望说今年能够破除了，那大家都很有信心。那今年当上人气王，一切都是就是球迷的爱戴啦，那我会尽力表现到最好。而红队队长彭振敏一直以来都受到球迷的喜爱，已经连续八年获得明星赛人气王的奖项。彭振敏感谢球迷的支持。最感谢球迷了，因为没有球迷一路上的支持，那这十几年的支持和鼓励，那我相信我也没办法得到这些殊荣。那我想回报球迷的，就是用最好的表现去回报给球迷了。今年的全垒打大赛与明星赛将在7月21到22日在新北市新庄棒球场盛大展开。红白两队在经过一个月的球迷票选竞争激烈，选出球迷心中的明星球员。而在两队队长信心满满的宣告，比赛肯定有看头。记者丹尼福赛台北市采访报道。